上轮联赛，天津权健客场0-2完败河北华夏幸福。最近四轮比赛三负一平，状态堪忧。目前权健仅积27分，已经拉响了保级警报。特别是球队的后防线着实让人担忧，无论是全境元还是刘一鸣，与去年相比状态都有很大差距。而权健替补席上也面临用人荒，所以如果权健今年可以完成保级任务，在后防线位置必须加强。其实今年冬窗时，权健已经意识到球队后防的问题，所以俱乐部才强攻恒大后防悍将邹正。据金媒透露，邹正一度非常接近加盟权健，甚至网上还晒出了印有邹正名字的房间照片。不过最终由于这笔交易涉及到其他球员，邹正没能如愿加盟权健，所以也出现了在刘一鸣缺阵的情况下，权健后防线一直无人可用的尴尬局面。对于权健来说，目前不仅仅是维特塞尔和莫德斯特离队造成的影响，球队后防危机也急需解决。后防线不稳定确实是当前权健的一个明显短板，而且被致命的是，即便权健可以撑过本赛季，明年全境元面临服兵役，这样一来权健后防线只剩下刘一鸣一个靠谱的中卫了。所以这时权健球迷就想到了外租大连一方的杨善平了。去年冬窗，杨善平以约 1.2 亿元的身价加盟权健，不过他在赛季初首发了几场后就因为频频失误被刘一鸣取代。2017年整个联赛下半程，杨善平几乎没有得到太多的机会，所以今年联赛开始后，杨善平被租借到家乡球队大连一方效力。而在舒斯特尔的调教下，杨善平经过短暂的低迷后，在今年强势爆发，大连一方连克恒大、上港和鲁能几乎保级成功，杨善平功不可没。可以说杨善平今年又表现出国脚级的水准。而对于天津权健来说，明年权境元服兵役离队已成定局，所以球队召回杨善平也是在情理之中。现在的杨善平通过今年的联赛已经恢复到最佳状态，再加上目前国内转会市场好中卫非常稀缺，有钱不一定可以买到好球员，所以召唤杨善平也是众望所归的事情。今年杨旭租借回归后就强势爆发，相信如果明年杨善平可以回归权健，他有能力接替权姓元成为权健后防核心。